说起双性人，大家最熟悉的就是金星，再不就是国内的第一个变性人张克沙。但其实来说，他们都经历了变性手术。本文要讲述的人物，他天生就有两种生殖系统，他就是中国台湾省内的综艺天后丽静。丽静出生在1962年台湾的一个公务员世家，那时候他还不叫丽静，而是叫做吴中明。吴爸爸和吴妈妈曾经有过三个孩子，但是夭折了两个，只有一个女儿顺利长大。吴中明的到来让他们觉得非常的喜悦，但这种喜悦在吴家父母看到吴中明的第一眼就被打破了，或是没有办法告诉他们孩子的性别，因为他同时拥有两种生殖系统，又被叫做双性人。吴爸爸最终选择将这个孩子作为男孩养大。吴中明的童年并不完美，他的父亲忙于公务事业，他的母亲沉迷于麻将桌，他没有按照父亲的思想那般长大成为一个男子汉，而是年纪越大他女娇儿的小心思就越多。作为双性人，上学期间吴中明毫无意外地被霸凌了，他变得低沉抑郁，甚至想过轻生。他吞下大量的安眠药的行为让吴爸爸十分的惊愕，也十分的心疼。最终他妥协于孩子的选择，拿了一笔钱让吴中明去泰国做手术，彻彻底底地变成了女孩。从此以后，那个叫做吴中明的男孩与人世做了别，活下来的这个姑娘改名叫做丽静。从小的生长环境让丽静养成了独立自强的性格，很早就不再向家里伸手要钱。为了养活自己，她去过俱乐部夜场兼职卖唱陪酒，也当过模特，做了很多的兼职工作，终于有幸接触到演艺圈。唱歌两个星期赚了6万块钱的酬劳，丽静想要往唱歌界发展。本以为守得云开见月明，但不幸的是她遭遇了车祸，嗓子受伤不能够再唱歌，就这样好一阵子坏一阵子的过着，不知道经历了多少的折磨。终于丽静在2003年误打误撞地进入电视台当购物主持人，以黑马姿态席卷而来，创下夺项纪录，85分钟卖出了700多台笔记型电脑，80分钟卖出了380克一克拉钻石，65分钟卖出了265台休旅车，60分钟卖出了250台房车等，最高纪录2小时售卖了2亿，身家一度赶超总裁。在互联网还不发达的年代，丽静可谓是创造了奇迹，成绩令人咋舌，丽静成了购物女王的代名词。2004年丽静以购物频道的主持经验出版过《经历过去，历经未来》，一小时销售2亿的变性人奇迹一书。都说福兮祸所依，福兮祸所倚，丽静成名的同时也伴随着危机。尽管有着稳定的观众群体，主持事业也在业内算得上是数一数二的高度，丽静却未能过上顺风顺水的生活。丽静在名利双收的时候，那个给丽静做手术的医生也出来蹭她的热度。2009年某医学期刊出现了这样一篇文章，台中一名镇长带儿子来看病，坚持要做变性手术，但当时台湾还没通过，所以转介绍他到新加坡，也把男性的第二性征喉结给割掉。手术之后他回到我的诊所继续重做手术。医生的文章被媒体大肆引用，也彻底扒下了丽静最后的遮羞布，这给他带来了巨大的伤害。往事的披露不仅没有让丽静事业遇冷，反而让他事业更上高峰。丽静将双性人打造成了噱头，顺利转型当上了综艺节目主持人。基本从那个时候开始，丽静就成功奠基了紫衣姐的地位。或许就是吃过的苦头太多，走入闪光灯下的丽静身上总有一股狠劲，无论什么样的任务交到她手上，付出一切代价，丽静也要实现最好的成绩。后来丽静主持了麻辣天后宫、超级偶像等多个知名台湾省内的电视综艺节目，她也成为了名副其实的综艺天后。那时候的丽静其实已经结婚了，但出于种种的顾虑，她并未把自己那段过往告诉丈夫。丈夫知道这件事情以后，最让她感动的是老公的反应竟然是，那是你的过去，关我什么事呢？你为此受过那么多的苦，我当然要更爱你。至于婆婆也说话了，说那是她以前的事情，我们不介意，并且坚定地站在了丽静这边。
丈夫的支持，婆婆的理解，让丽静很感动，也让她充满了勇气。据悉，丽静的丈夫许玉仁小她整整14岁。交往5年之后，感情稳定的他们决定正式结为夫妻。如今两人结婚已经好多年了。丽静和老公的相识过程很戏剧化。当时她和朋友在华南微秀逛街，当天丽静一袭大露背的性感装扮，经过某家专柜时瞥见正在打工站柜的许玉仁。然而四目交接之际，丽静就对高大帅气的他非常心动，没想到许玉仁也大方地向他挥手打招呼。不过丽静并没有马上进店内，华南微秀的店铺没有几间，逛完一轮之后就只剩许玉仁的店没有逛。丽静当时天人交战，一直思索到底要不要进去，没想到进去之后双方的话匣子一下就打开了，就停不了。许玉仁甚至主动探问可以做朋友吗，让丽静欣喜得不得了，马上互留电话。之后丽静和好友转进附近的 disco 跳舞，许玉仁一下班就火速奔去会合，两人就这么天雷勾动地火，进而成为终身伴侣。两人在许玉仁大学毕业当兵1年多期间，感情进展逐渐升温，而且从来没有吵过架，彼此都已经认定对方在心中的地位。有一天，许玉仁神秘兮兮地拿出一张纸，原来是一张填好的结婚证书。丽静笑说也懒得公开请客，就这样在一起了。另外，丽静如此拼命的工作，她的身体也出现了问题。2007年，丽静的脑袋里长了4颗肿瘤，手术很顺利，但是其他的疾病又接踵而来。2012年，丽静因流感并发肾衰竭及肺积水，紧急住院，事业全面停摆，医院下了3张病危通知书。她一共消失了155天，粉丝们一度以为她已经去世了，但是她正是坚强地扛了过来。幸运活下来的丽静仅仅休养了半年，她又开始工作了。对丽静而言，不能工作对她来说就如同做饭忘了放调味剂，生活变得索然无味。在住院的时候就企图偷偷溜去工作，或许这就是丽静成功的原因之一。生命不息，折腾不止，4年之后她又转行做了歌手。为了实现梦想，她还特意跑去韩国做了练习生。现在丽静已经60岁了，但她依然没有放弃自己的事业。之前出席某时尚盛典，她身材火辣，面容保持良好，一点也看不出实际年龄。细数她这一生，经历过性别错误认知的艰难，也经历过辉煌，在意气风发的时候又遇到了病魔，这些她都走过来了。这样来看，丽静这一生比普通人精彩太多了。2020年，丽静辞掉了台湾的主持工作，将工作重心转移到了内地，在内地进行直播带货。然而事业才刚刚起步，丈夫许玉仁便坚持返回台湾，甚至先斩后奏，瞒着丽静偷偷订好了回去的机票，然后拿着机票逼问丽静能不能一起走。由于当时丽静刚在北京安定下来，还没有做出什么成绩，所以她非常的不甘心就此离开。因为他很清楚，如果离开就等于放弃了内地的事业，很可能以后不会再有这样的机会。夫妻俩意见相左，许玉仁一气之下返回了台湾。之后整整3个月，他们几乎没有联系。期间独自在北京发展的丽静曾搬过2次家，因为没人帮忙，每一次都得靠自己打包运送。成年人的崩溃或许就在这一瞬间。一向坚强的丽静没想到自己独自在异乡拼搏，还不被丈夫理解，都忍不住伤心地落下眼泪。她还想过随便丈夫在台湾怎么玩，最糟糕的情况就是离婚，甚至当时还在社交账号上写下单身还不赖的宣言。到了2020年年底，许玉仁的态度才终于软化，再度飞到北京看望丽静。不过气还没有消的丽静采取了冷处理，丈夫隔离时什么吃的什么喝的都没有送过去。虽然经历了吵吵闹闹，但毕竟是夫妻，丽静和丈夫最终还是言归于好了。如今丽静定居内地，丈夫则多次为她往返两地，夫妻俩似乎找到了新的相处方式。丽静曾在直播时透露称自己有返台或者是前往东南亚发展直播事业的打算，不过近日她又表示那是未来的计划。现在她刚来内地，房子也才刚刚弄好，所以不会那么快的离开。看来她和丈夫时不时两地分居的相处模式还得再持续一段时间。
2020年7月历尽回到台湾，经历两个礼拜的隔离生活，不时会在社交平台上分享生活日常，之后又回到内地，还发文透露前一天跟一大群好友在上海聚餐，一看才发现个个都是台湾演艺圈的大咖，引起热议。丽静也晒出了当天聚会的照片，只见她开心地站在后排，周遭被台湾资深大咖包围，包含72岁曾经获得金马奖最佳女配角奖的女星夏台凤、主持人赵启泰、制作人柴智屏、主持人方方方夫妻、音乐黄舒骏与游鸿明，场面犹如参加金钟奖、金曲奖，巨星的含金量相当高。据三立新闻报道，丽静光是直播8场就已经达到了别人一年的业绩，一场抽 25%-35%， 且后来贩卖商品可以收代言费，每个商品约可到8000-10000，相当于台币3.2万-4万，一天收40个。不过丽静也说，尽管直播带货的利润很惊人，但同时要投注很大的心力。她现在还将目光转向东南亚，计划到当地开班授课，培养新人直播。且透露目前四大财团资助上百亿资金，笑说要去东南亚当教母。丽静近月在社交群体近来的因战争动荡，疫情升温，所以她打算趁着金价行情不错的时候，将祖传的一些金饰整理卖出。她表示祖传的宝物中有些也不知道是真是假，一开始丈夫的4个金戒指估出1000元，她认为在意料之中，只是没有想到其他东西进行估价之后竟然有53万的价值。丽静为此大呼离谱，并呼吁网友说如果家中有金饰可以赶快卖出了。这样看来，丽静的这一生有大起也有大落，但她每一次都能够坚强勇敢地面对，实在是令人佩服。她坚韧不拔的性格也值得人们好好的学习，希望在未来的人生中丽静一切都好，她吃过的苦已经够多了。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欢迎大家点赞、订阅，在评论区告诉我你想知道的明星。我们下期见，拜拜。